大甲地区与外埔地区那古塔位长期不足，加上现代人大多选择火葬，以及近期公墓迁葬政策，让那古塔位的需求是大幅增加。而目前市府也在外埔第二示范公墓打造第二座的那古堂，而为了能够尽快让先人能够有安奉的位置，明代也向市府争取到2900多万元，将在大甲与外埔设置共6000多个柜位。市府人员向明代简报了解那古塔的施作进度。随着现代人大多选择火葬，以及近期公墓迁葬政策，导致那古塔位的需求大幅增加。尤其大甲地区与外埔地区那古塔位长期不足，也让地方相当困扰。过去都是土种，但是我们现在土地有限嘛，那再加上时代的不一样，大家大概都会在清明时间选择到那古塔来做这个缅怀祖先，那也比较方便。目前市府也在外埔第二示范公墓打造第二座那古堂，工人们也正加紧赶工。不过为了尽快让先人能够有安奉的位置，明代向市府争取到2900多万元。除了在外埔第二那古堂新设3500个柜位之外，大甲怀德堂则是会新设2580个柜位，一共6000多个柜位，以满足地方塔位需求。会有1700万跟1200万的预算来去做规划增设。那我们会当然外埔的部分，因为有建筑物目前还没尚未完工的情形，我们会配合完工的一个期程来尽快来施作，然后提供给甲安埔甚至是海线地区的民众，后续可以来尽速的来使用我们新的一个设备。那我们希望尽快的能够来把它完成。那能够让我们甲安埔甚至是周边的这些乡镇的这些有一个好的一个临终关怀的一个场地啦。市府也表示，大甲怀德堂柜位新设工程可望在8月完工，而外埔第二那古堂新设柜位的部分预计最快在10月完工，届时将可舒缓塔位不足的问题。记者陈柏翰台中采访报道。